好，所以现在暴风圈是越来越接近台湾，加上台风强度仍在持续增强，所以千万不可以掉以轻心。目前在9:02晚间，台风最新动态，把时间交给专业的慧贤。好，没错，我们来看到康瑞台风的最新动态了。那么您看到旁边这张是卫星云图，这团橘色、红色的它就是康瑞台风了，而且呢，眼睛已经清楚可见，代表它持续的都在增强当中。而它整体的这个走势会如何呢？我们要跟大家说，最快在明天的清晨就会发布陆上警报。那么整体时程往旁边来看哦，主要呢刚提到了发布陆警之外，暴风圈出陆就在明天的晚间，而登陆时间呢是在礼拜4的下午，有可能从花东一带来登陆。那么暴风圈笼罩就要从礼拜3晚间开始到礼拜5的清晨，就是整个台湾都会笼罩之外，也会带来强风豪雨。紧接着我们看到，在刚刚8点40分，气象署发布了最新一报的动态图。那么海上警报的范围没有改变，主要还是巴士海峡地区以及在东南侧，也就是兰屿和绿岛，都是海上作业的范围，要留意的地方。再来看到的则是，我们看到在最近几个小时来说，它的速度还蛮快的，每小时12转16公里，风速每秒45公尺，相当于是14级风，距离强台还有一点距离。至于阵风每秒55公尺，相当于16级风，暴风半径7级风来到了280公里，这还不是最强。我们预估在明天早上的时候，它的暴风半径可以来到300公里，不排除达到强台等级。不过就算是强台，但也是昙花一现，因为它呢在碰触到了陆地之后，就会逐渐的减弱。预估我们看到这整个路径上来说，从花东一带甚至恒春半岛来登陆，但是当然都还是有一些变数。那么紧接着来看到的是，最快在礼拜5的时间，下半天它就会逐渐的远离之外，台风也会减弱。有任何最新，再继续带您来看。再把时间交还给丽茹。是，所以现在看起来登陆的可能性还是偏大。当然，在上一次山陀儿台风造成蛮多地方都严重的灾情，没有想到现在康瑞台风又来了。我们要继续请教慧仙哦，什么时候会是风雨最大的时候？是不是最晚在明天就要完成防台措施了呢？慧仙。好，没错，这防台措施，我们当然说今天开始就要准备了，是比较好的，因为从明天开始，特别是晚上，整个风雨都会还蛮强的。我们先从今天来看，主要还是东北季风的影响，所以今天来说，晚间在北部地区、东北部还是有一些雨势。那么今天白天来讲，在山区，也就是阳明山，同样的破100毫米之外，我们看到从明天白天开始呢，整个北部地区还有东北部、东半部会先有雨。而且呢，逐步性的也会有大雨出现的几率。那么随着时间越晚，我们就看到旁边这张图哦，包含在花东地区以及恒春半岛，也可能有豪雨出现的可能。未来1周整体的降雨时程，我们从这张图来看会更加的清晰。今天是逐渐接近，到了明天白天的时候，风雨渐渐增强，还有海上作业活动要多加留意，因为呢浪高会逐渐的明显，北东地区也有大雨出现。到了礼拜3晚间到礼拜5清晨，就是影响最剧烈的时间点。我们要来看到，包含在中心，它的破坏性强风要多加留意，可能来到12到13级，越接近台风眼就会越强。那么另外还要来看到的，则是雨势方面，在东半部地区尤其留意，可能有超大豪雨出现。还有呢，就是在南部的山区、北部山区、花莲山区也通通都要留意之外。北部地区、东北部还有在宜兰，也要防范有大雨甚至豪雨出现的可能。那么再来看到了礼拜5白天之后，雨势逐渐的就会趋缓。不过到时候台风呢，它已经抵达到了西南侧，所以到时候在中部地区也会有局部性的大雨出现，一直要到礼拜6恢复东北季风的天气形态。不过还会加上南方云系的影响，所以在北东地区还是会有阵雨出现。以上是最新资讯，再把时间交还给丽茹。